这里是宁寿宫和东西六宫中的东六宫之间的一条南北向的狭长夹道，是故宫所有建筑群中最长的一条夹道。夹道两边分别开着不同的门，通向东西六宫。平常忙碌的时候，太监、宫女、仆人就穿梭在这种夹道里面。冬日里，树叶全部落光了，房崖上的吻兽孤零零地伫立在那里，在阳光的照射下，把投影投射到红墙上面。这个断壁残垣的建筑就是大名鼎鼎的延禧宫。这是宣统皇帝在1909年兴建的一个建筑，但是没有完工。延禧宫因为距离这个宫门，我们看到的宫门很近，而这个宫门呢，则是在夜间唯一提供给宫女仆人开放的宫门，所以来往的仆人很多，经常会引起火灾。所以延禧宫被牵连，被火焚烧过很多次。最后一次是在咸丰4年被火焚烧，此后一直空缺着，直到40多年后，宣统皇帝溥仪心血来潮，在此里兴建一个名曰水晶宫的建筑，即它分3层，最下面一层是在水底。溥仪皇帝希望站在最下层观看窗外游来游去的鱼儿。这个建筑是延禧宫内的陶瓷博物馆。现在我们看到的是乾清门。乾清门在整个清王朝的历史地位中非常重要，这里其实起到了太和殿的作用。在日常的时候，皇帝办公就在乾清门之中，而不是在某个大殿里。卷帘放下，大臣和皇帝就在里面进行议事。这是乾清门四周的一些夹道，但是它的长度远小于景福宫和东西六宫中的东六宫之间的刚才提到那个夹道。工作人员百无聊赖地站在这里晒着太阳。距离乾清门广场不多远的地方有一片低矮的房屋，这就是大名鼎鼎的军机处。整个晚清历史中有将近100年的历史，所有的政令、重要的命令都是从军机处中发出来的。这里是西六宫中的第一个宫殿，叫永寿宫。班波路里曾经在这里居住过很多有名的人物，包括万历皇帝在他少年的时候有10年是居住在这里，包括明朝最后一个皇帝崇祯帝朱由检，在他整个皇帝生涯的20多年里也是居住在这里。我对东西六宫的其他宫都不感兴趣，因为他们的规制都差不多。区别的部分和包括室内装饰的部分都已经被撤除了，依然回到了宁寿宫和东六宫中间的那个长长的夹道。走在这个夹道里，仿佛穿过了历史，人员如织的同时，又是单调的红色红墙伫立两边。这条中间种着松树的路是通往御花园的路，御花园通常是游人最多的地方，我就不过去凑热闹了。依然回到了这条长长的夹道。在夹道的尽头是一个广场，这个广场右边临着宁寿宫，左边临着奉先殿。奉先殿现在一直没有开放，在这个广场上展览着现在央视正在热播的一个中国故宫文物的系列节目，里面评选的10大文物，他们通过 LED 显示屏的方式在这里展示出来。由小广场往南走，
左侧就是著名的南三所，就是原来皇子们居住的地方，现在呢则成为纪录片《我在故宫修文物》的那些专家们修缮文物的地方。我又回到了太和殿广场斑驳陆离的地面，这里通常会让人们遐想连篇，因为600年间，无论是王朝的兴盛还是朝代的更替，都发生在这斑驳陆离的地面。中间的甬道是被修缮过的，两边大部分地区还保留着原来的风貌。我毕竟还是走上了石阶，来到了太和殿的前面，现在人很少。这些伸出的龙头被称为礼手，一共3大层级的汉白玉的台阶，烘托起高高扬起的太和殿。在大雨倾盆的情况下，这些礼手会产生九龙注水的状态，一层一层的水一直流向下一层，最后注入金水河。太和殿前面这些3层的汉白玉台阶和太和殿广场，共同烘托出这个王朝最核心的部位，有一种庄严肃穆的感觉。1912年2月份，代表清王朝的最高统治的权力人物隆裕皇太后，在清帝退位诏书上郑重地签了字，代表着中国2000年的大一统的王朝结束了，也代表维系了300多年的清王朝也最终结束了。根据清帝退位诏书，溥仪及其宫室依旧可以居住在紫禁城里面。直到1924年，冯玉祥派部将将居住在紫禁城中的溥仪及其皇室赶出了紫禁城，而且这些过程从宣布到溥仪离开只用了不到1天的时间。虽然历史上对这段历史并没有进行消极的评述，但是在我看来，这是对契约精神的极度蔑视。在那个时候，无论是民众还是当权者，对契约都没有任何尊重的意识。这让我想到了在民国初年的时候，梁启超曾经提出中国是否可以走君主立宪的这么一个政体的道路，也包括在辛亥革命之前很长的一段时间里面，中国的那些精英分子们中有一部分人曾经讨论中国未来的行进的道路是选择共和制还是君主立宪制，君主立宪制中是选择日本式的还是选择英国式的。我们看到，即使过了将近100年之后，在神州大地上很大范围内，这类状况是并不罕见的，就是民间碰到不能伸张正义的时候，经常会看到很多老百姓跪在地下祈求着青天大老爷的恩赐。即使过了100年，中国的国民们并没有意识到什么是人的权利，什么是共和带给大家的权利。所以就不难理解为什么梁启超在100年前提出君主立宪的方式。那么为什么在辛亥革命之前有那么多仁人志士提出保留君主的方式来维系这个国家？因为2000年的历史推动了人们并不适应一下子进入共和的状态。坦白地讲，即使经过了辛亥革命之后，到了今天110多年了，我们能够说得清楚我们现在的制度是属于哪一类制度吗？我们是说不清楚的。我们兜兜转转，
经过了戊戌变法，经过了庚子国难，经过了辛亥革命，经过了北洋振兴，经过了民国的黄金10年，经过了同日寇的热血抗争，和经过了后来的辗转反侧、文化颠覆，然后最近40年的经济大发展。但是到了今天，我们是不是又兜了个圈子，回到了100年前的状态呢？太和门广场慢慢的清空了，因为这是农历年的最后一天，所有大门都要被关闭了，警卫在不断的往外面驱赶着游人，而那些拿着摄像机的、摄影机的、长焦距镜头的人们流连的伫立在这个广场的边缘，就跟我一样，想看看这种竞技下1年中唯一的这个时候的竞技是什么样的个样子。难得今天是一个蓝天，黄色的瓦映照着天空的阳光，显着分外的庄严。风有点大，依旧呼呼地吹过耳边。现在是正午的时候，还算温暖。1215年，英伦帝国签署了自由大宪章，让封建领主、教士、骑士和国王之间的权力达到一种制衡，也保证了私有财产和人身自由的不可随意侵犯。在这个基础上，过了400年，英国国民又跟国王签署了权利法案，让英国真正走上了君主立宪的政治道路。后来产生了工业革命，产生了地理大发现，产生了英国一跃成为世界的头号强国。我站在太和门的广场上，后面是太和门，前面是高高扬起的五凤楼，我旁边是金水河。我不禁有了刚才的那番思索，这是一个中央老大帝国的权力中枢，延续了600年的权力核心。而在遥远的英伦三岛，在这个帝国真正消亡的300年前，就已经弱化了他们国王的权力。紫禁城是权力的象征，是威严的象征，是皇家神秘的符号。清王室呢，实际吸收了前朝所有灭亡的经验教训，他们杜绝军阀的拥兵自重，他们防止外戚专权，他们禁止宦官参政和后宫参政，他们也禁止党锢之争。清王室的所有皇帝不能够都算英才，但是绝对没有昏君和暴君。任何一个皇帝放到别的朝代都算是明君。晚清虽然产生了洪秀全长达10几年的对中华文化和中国最惨烈的一次农民起义的影响，但是也产生了类似曾国藩、左宗棠、李鸿章、胡云翼这些股肱之臣。随着宫门的紧闭，清王室谢幕了。在那个世界变革、重新一个世界开始的时候，清王室没有跟上时代变革的步伐，它终究变成了一片尘埃。中华人民希望着在这个尘埃结束以后唤起一片新的天地，但是这个摸索的过程持续得太久了。还是这样，100年之后我们依旧在摸索。我希望我们摸索的时间尽量的越短越好，因为所有付出代价的是你我这样的平民。午后了，紫禁城大门要关闭了，1年中唯一休息的时间到了。
唯一留着的开放的门是故宫的东门。沿着紫禁城的东门我走出来，这是一片结冰的护城河，远处望着角楼，这是斑驳的大理石地面，依旧是它几百年前的样子。宽宽的护城河筑卫着紫禁城，而真正铸有国家和人民的，是依靠法律和适应的制度吧。